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中国語の授業、ようこそ。私は、楊楽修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文课堂。我是你们的讲师杨乐周。今天我们来学习语感中文旅馆篇。语感中文旅馆篇，首先让我们来学习词汇。晴朗，晴朗，云，云，雨，雨，雾，雾，风，风，雪，雪，热，热，冷，冷，潮湿，潮湿，暖和，暖和，闪电，闪电，雷，雷，晴朗，晴れる，我喜欢晴朗的天气，晴朗，晴れる，我喜欢晴朗的天气。云，雲，我望着天上的云。云，雲，我望着天上的云。雨，雨，我被雨淋湿了。雨，雨，我被雨淋湿了。雾，霹雳，我避免在有雾的天气里开车。雾，霹雳，我避免在有雾的天气开车。风，風，我感觉风很大。风，風，我感觉风很大。雪，雪，我不喜欢下雪的天气。雪，雪，我不喜欢下雪的天气。热，暑い，我感觉很热。热，暑い，冷，寒い，我感觉很冷。
潮湿湿気。我睡在潮湿的床上。潮湿湿気。我睡在潮湿的床上。暖和暖かい。我感觉天气很暖和。暖和暖かい。我感觉天气很暖和。闪电。いね、光。我看见闪电。闪电。いね、光。我看见闪电。雷。カミナリ。我听到雷声。雷カミナリ。我听到雷声。我的自言自语应用篇。我预订房间。我预订房间。我走进大堂。我走进大堂。我入住登记。我入住登记。我拿到房间钥匙。我拿到房间钥匙。我乘电梯上楼。我乘电梯上楼。我看房间。我看房间。我打开行李。我打开行李。我打开电视。我打开电视。我要求客房服务。我要求客房服务。我外出。我外出。我乘电梯下楼。我乘电梯下楼。我结账。我结账。じゃ、今日の授業はこれで終わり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了。谢谢大家。